赛的过程大概是这样的：正反方都改了制度，所以如果要评判这场比赛的优胜，可以用利弊来看，正反双方改制之后，究竟是利大于弊还是弊大于利？那要如何评判这个利弊？有几个原则。课税它影响到的有所谓第一个公平正义，第二个政府的税收多寡，还有第三个这个税制对经济的影响。从这3个层面，我们可以去分析正反双方的利弊得失。先从公平正义来讲，正方虽然土地所得改20%，好像比较不公平，但是同时开始课征证券交易所得税，有把这失去的一些公平正义有稍微弥补回来。反方虽然土地所得税的制度不变，但是他们并没有课征证券交易所得税。一些公平正义，所以从公平正义的角度来看，双方应该是各有优缺，所以这一部分要判断谁出是比较难一点。那么就税收来看，正方提出有3点都可以让税收增加。第一个是土地所得改成统一20%之后，税收应该增加，我们自己算出来结果是84亿，来自 KP 营区的张会计师算出来是增加50亿。再来，计征成本的减少，也就是变相的税收增加，正方算出来大概有95亿。然后同时证交税改成正所税收，因为税率的差别蛮大的，从监控3%可能20%，所以这一部分也是渴望可以让税收增加非常多。反方他们同时对税收提出了2个证据，但这2个证据是不是那么恰当？第一个证据是他们说2税合一全额扣抵改成分期课税之后税收会下降，可是应该是2税合一1半的扣抵改成分期课税才是必要结。他们第一个证据。在第二个证据是他们说。他们说会减少460亿，但是那个是从新闻里面的断章取义，所谓460亿是指流失的部分，但是在此同时又改成统一20%的关系，所以同时补回了500亿，这是张会计师最后算出来的税收增加50亿的原因。所以就税收这里面看完，正方小小合理。那讨论完了公平正义还有税收的多寡之后呢，再来到讨论这场比赛的主轴。正反双方他们的目的其实一样，他们想要让经济正向成长，只是双方手段不大一样。正方希望是税制不要影响公司发展，所以公司发展正常之后，经济应该可以上升。反方是认为让税负低一点，可以让大家的投资意愿比较高，所以经济可以上升。但比较可惜的是这一点，因为刚才讨论过，感觉比较结合在正方提出来的制度的讨论，这边反方就比较没有那么多论据。但是大体来看，要不要投资，主要看的应该是投资标的有没有获利能力，税负的考量应该算其次。但是正方提出来的。所谓让税制不要影响到这个公司的决策，这个是确实有理论和数据支持的。根据财务管理提出来的理论，可以发现税负会影响到一个公司、一个股东他入股之后，他身为一个股东帮公司做的这个鼓励政策的决定。那这个决定在现况下会受到税负的影响，没错。但是如果可以不要有这样的影响的话，应该是比较恰当的。虽然没有很明确的数据支持，没有这个影响之后，具体来讲，公司会变得多好，但是一开始正方一定是能够就指出3种坏处。如果股东会为了规避税负而改变公司鼓励政策的制定的话，那么第一个，股东他为了规避税负，他不确定鼓励的话，股东领不到钱，他原本是想要领钱的，只是单纯为了避开税负关系。再来第二个。股东他因为不想领这个现金福利，但是这是股东他私人利益的考量，公共利益方面，这样的钱累积在公司，可能会让公司的财务恶化。这是第二点。第3个坏处是，因为股东他为了避税，他没有领现金，所以政府在此同时很合理，政府收不到税，所以政府收税的效率也不彰。这3个坏处，正方提出来就可以明显改善。虽然没有办法很明确的论述究竟改善多少，但很确定这个问题存在，而且确定可以解决。所以正方提出来的制度还是值得改。所以整体来看，正方提出来的制度比反方提出来的制度还要好上一些。谢谢大家。主席、各方朋友，大家好。我就刚刚的比赛做一个最后的重整。我从3个方面来论述。第一个是从最重要的方面，也就是两方所产生经济效益方面。
因为对方所产生的经济效益全都是建立在我国股利所得保留盈余过多的情况下做一个推论，可是对方一直是采用所谓的研究报告，而且研究报告或者是用我国去开征盈余保留税去反推说股利所得会保留盈余会过多，而没有具体的实证说台湾的总的股利所得保留盈余有多少，然后保留盈余的比例是否过大，跟国外比较没有这方面的数据，所以说我方就没有办法证实说对方所谓的那种情况到底是否存在。然后对方后面所推论的，根据税收和财务管理理论所推论的影响投资环境这方面，我方是承认。可是因为对方没有前置推论到那个台湾的股利所得台湾的保留盈余是过多，所以说所以对方后面所谓的那些优势并不存在，所谓让公司的营运情况更好之类的，因为对方在第一个最重要的基石方面没有阐释清楚，所以说我方认为对方在经济效益方面并没有我方彰显，因为我方至少他给小额投资者一个比较低的一个税负空间，而小额投资者又是占比较大的比数，所以他们有在我方制度在微调的情况下会增加小额投资者的投资意愿，然后对方在没有具体例证说它的经济效益有多大的情况下，所以我方认为在经济效益方面我方是比较有优势的一个方面。然后第二个方面是公平正义，我还要谈公平正义的方面。对方一直说他的情况下存在公平正义，而对方却没有考虑到，我用公平正义和税收减少来组合来讲，因为对方推论说对方会多收税，可是这方面因为我方开征了45的边际税率，所以会又多出90亿的税收，所以说我方还是会多收到50亿的税收，根据我方的推论。然后对方那些多出来的税却会转嫁到那个400-500亿的税，让富人减税，而400-500亿的税却增加到股利所得在20万之下的小额投资者的手中，让他们的投资的意愿更加的做一个下降。所以说400-500亿元的少出来的税收从小额投资者的那方面去征收，反而让社会的公平更加加剧的不公平，让低收入者这样更加违反量能课税的原则，让低收入者让大额投资者税转嫁到低收入者的税头上，这样更加不符合量能课税的原则。然后在税收减少在税收减少方面，因为对方所谓的税收减少是通过课征那个股利所得税投资的资本的利得税来进行补充，可是对方也没有具体的，只是通过前几年数据来推论说资本利得税它会增加多少，而那个其实是和整个的经济环境有一定的关联性，它是不算很稳定的一个数据，所以说我方并没有承认说那方面多出来是具体会多大。对，然后之后我方最后对税收方面，对方说会有简化，可是对方9亿的观点只是从成本来讲，那我方具体推论说它有可能正确，可是对方没有考虑到行政成本的增加和依从成本的增加这方面的问题。对，然后就以上我的推论，所以我认为在公平正义方面，我方是完胜对面的制度。然后在税收减少方面，我方并没有去减少到税收，所以说在我方政策微调的情况下，产生的效益是比对方，因为对方没有具体证明说对方的效益有多大，因为对方在第一个最主要论述上都没有证明说对方效益有多大，所以经过类比来讲，我方效益更大，所以说我方坚持就是我方的制度17%全额购抵和开征45%的边际税率，富人的边际税率。好，以上是我方的结辩，谢谢。
更专业的那个辩论方面的论点，就教我们辩论专业的大家来讲。首先我对双方在资本利益方面的定义来讲，双方都有一定程度的规范。你们都觉得股利所得跟证券交易所得并非就是同属于资本利益，但其实这两个都是什么叫资本利益？它用钱去滚的资本利益。所以股利所得是我长期投资一家公司，让公司用你的钱去赚出帮我赚钱。但证券交易所得是我只是去拿去投资股票赚几本取得价差。但虽然说这两种一个是长期利益，一个短期利益，但是它们有不同的这个利益来做。那这是一个小的点，它是不是重点？然后今天我们要讨论的主要重点是在于股利所得的课税方式。但双方都忽略一点，就是把股利所得这个方式拉开来看，让整个那个课税历程拉开来看，主要分3个时间，一个是1987年、114年及未来是否改革的那个虚拟的年度。1987年以前，两税是完全分开，中所课中所得，营所课营所得，所以完全没有重复课税问题，它是完全偏向于公平来点的，就是股利所得税的税负相对比较重常，因为我们税在逃税议题上面来讲，我们会分公平跟相对去看，所以1987年以前是完全干好，完全偏向公平公平。到87年开始，因为总统时代开始课税跟税率的时候，是让股东的在营所那一边交的税负可以完全拿来课自然人中途那边的，所以又往效率那边在改，来一起。到了